嗨，朋友们，最近看了两本比较小的书，比较好读的书，关于女儿和必经记。第一本《必经记》，必经是女性步入老年之后一项必经的事情，书名很直接，它的内容也很直接。但是虽然书名叫做《必经记》，它的内容并不是完全关于必经。作者伊藤比吕美，她是一名日本的女作家，也是诗人。她在书中大胆直言，女性在到了必经的这个年龄的时候，身体还有生活上、心理上会发生的一些变化。在这本书的40多篇随笔里面，她讲述了她的一些生活的琐碎，还有和夫的一些相处细节。她称呼现在的伴侣是夫，但是两个人并没有办理相关的法律手续。作者伊藤比吕美其实她是有一段称得上是传奇的经历的。她20多岁的时候患厌食症，35岁患抑郁症，离过婚，有3个女儿。40多岁的时候前往美国，55岁和现在的画家伴侣夫同居。看着作者的生活会觉得遥远又亲切，遥远是因为他有很多不被世俗、不被陈规束缚的自由，这与他本人的性格，他的直爽、幽默、洒脱这样的性格肯定是分不开的，和他的职业应该也是有一定的关系。这本书里的这些标题起的也都很有意思，有一篇是精血呀，淅淅沥沥，无精打采，透着寂寞。这一篇里他就说，一不留神标题就放飞自我了。在男人面前不方便说月经什么的，就算是我也多少有点顾虑。不过话说回来，月经和经血根本不是什么害羞的事，要不然换说成关爱或呵护。但其实各位读者正在看的可是妇女公论杂志，我不觉得会有男的主动买来看，所以也没有可忌讳的了，就直接说吧，经血经血经血。这本书里有很多这样的好笑的，甚至有一点离奇的片段，还有他当时得抑郁症离死只差1步的时候，他说他尝试了一个从印度回来的主治医生的饮尿疗法，每天早上饮用清晨新鲜的一泡尿。虽然他真的尝试了，但是并没有写到底有没有用。还有他喜欢吃发酵的东西，他喜欢用一种叫盐米曲的东西制作料理，或者是发酵鸡肉、鱼肉，但是他的伴侣夫不喜欢吃这样的东西。他说好吧，虽然文化背景不同，但是大家毕竟是亲人，既然我现在是给亲人做饭，那我就忍一忍，等你死了我再自己享受吧。读这本书感到亲切，是因为我知道终有一天我会成为他，我必然会经历一部分他的经历。生命有其必然的走向，生老病死。他40多岁的时候曾经坚持健身1年，10几年后他又想重拾健身这件事情。他回到曾经他的健身房，见到了曾经的 T 教练，他发现10几年的岁月无可避免的也让 T 教练变老了，他的身体变松了，有赘肉了。他是干这行的，靠这个吃饭，当然不会像我这么胖。怎么说呢？他那身看起来还很强健的肌肉表面有了一层多余的东西，并不是一层脂肪，更像是水分。也许这一层就是老。看起来大家都老了，细说起来，我身上的变化也差不多。所有人都会变老啊。用很坦诚、很生活化、很有生命力的语言去展现慢慢接受自己的变化，坦然面对变化，还有积极生活的片段，还能把一些烦恼的事情写出全新的看待的和理解的角度。我现在还很年轻嘛，我时不时的还会因为除了年轻一无所有而感到迷茫，为生涩的人际交往、处事能力，以及在很多场合因为年纪会被轻视感到无力。虽然我早就长大了，但是我还是会就时不时的会想，到底什么时候才是真正的变成一个完全的大人，什么时候能够足够成熟。但是我也知道，当某一天我
认为我自己已经差不多成熟了，我同步也会觉得我变老了。从这本书里确实是能够获得一些能量的，让我不仅期待30岁、40岁的生活，我也很期待60岁的生活。变老意味着自由，全新的自由。关于女儿，这本书是有关一个普通的母亲对她作为性少数者的女儿的真实想法的一本小说。在以往的为数不多的以母女关系为题材的小说里面，更多的也是女儿的视角去控诉母亲，去争取权利。但是这本书里面是以母亲的视角来讲述故事，能够很赤裸地看到双方的痛苦吧。母亲一个人拉扯女儿长大，她曾经是教师，受教育程度挺高的了，但是她还是完全不能接受女儿的性取向，甚至会为此责怪自己。她不明白，也不理解为什么她的女儿会喜欢女人呢？她接受不了曾经认为妈妈就等于全世界的女儿，那个像块海绵般将她所说的话完全吸收并且成长的孩子，那个只要她说好或不好就会以她的标准去认定的孩子，从自己身旁走得远远的了。很多人对别人的陌生人的性向会抱着无所谓的态度，或者是尊重理解这样的态度，但是一旦牵扯到很亲近的人，家人或者是子女，就完全不能接受。书里还有一段话形容这种感觉，就是他接受不了女儿是同性恋者的事实，如果他的女儿已经死了，他会感到失落，但是他的女儿还好好的活着，他就会感觉遭到了背叛。女儿和女儿的伴侣因为一些经济方面的问题暂住到了母亲家，母亲一直称呼女儿的伴侣那孩子，对她态度也不好，但是还是强撑着礼貌。母亲认为这2个孩子就是在浪费时间，他们根本不知道年轻的时光有多么的珍贵，也不知道组建家庭去经营婚姻是一件多么累人的事情。特别是在相处之后，他发现女儿的伴侣是一个心思细腻、做事干净利落的人，他更加不理解为什么这样一个厨艺好、做家务又好的女孩，她不去组建家庭，不去生儿育女，不去承担社会责任，却在这里浪费时间。自己的女儿也30岁了，和她同龄的甚至比她小的女孩都在忙着寻找个人能力强、身体健康的老公人选。她不知道这2个人是从哪里开始出错的。她觉得她好像让女儿读了太多书，她想让她尽情读书，去上大学、读研究生、做大学老师，去找个好老公。可是女儿并没有完全按照她预想的道路来走，她不明白女儿为什么去走这样完全不合常理的路，她也不理解为什么女儿要去吃力不讨好的管闲事。因为学校无故解雇几名同性恋者讲师，所以女儿他们一起组织了一场集体抗议活动。母亲也不理解她在疗养院照顾的上了年纪的女士真10年如一日的资助素昧平生的人，她把一生都献给了社会，献给了他人，可是等她老了，却一个人被孤零零地扔在疗养院，非常具象的孤独终老。其实本质上，母亲和女儿都是不妥协的人。女儿为遭受不公的同伴发声，母亲后来看着珍在其他医院被注射镇静类药物，身体加速恶化，她把珍带回家照顾，给珍洗澡、换尿布，这些事情都需要别人帮忙。女儿的伴侣帮了母亲很多，他们之间的关系也逐渐缓和。可以说，珍为这个家带来了短暂的和平和休战。珍女儿以及女儿伴侣的日常照料，这些一点一滴地改变了母亲。到故事的最后，母亲在犹豫要不要理解他们，她的态度已经和最开始的那种完全不接受已经有了很大的改变。但是她纠结的点还是在于，如果她理解了女儿，就证明完全放弃了女儿去过平凡人生的可能。这本书很真实，结尾也很真实。
就像是从一个人的一生中摘出来的一段时间，它不会有一个确切的答案，也不会有确定的结局。书中母女两代人到底能不能达成最后完全的理解，也不知道，但是至少母亲最后的态度和开篇的时候有非常大的区别。作者在后记里面说，这本书的着眼点它并不是有关 LGBT 人群的公民权，书中所有出现的女性都在劳动，他只是想要借助这样普通的经济劳动者的形象，侧面表现一下他们其实也不过是一般人。他们就位于生命的中央，伫立在既非幻想也非梦境的坚实土地上，就像过往的我，就像曾经的其他人一样，这两个孩子活在残酷无比的人生之中。这件事和我女儿喜欢女人一点关系都没有，不是吗？我并不是在恳求你们理解这些孩子，只是希望你们放手，让他们去做擅长的事情，让他们得到合理的待遇。我所祈求的只有这些。无论什么样的人都应该放手，让他们去做擅长的事情，得到合理的待遇。这本现实题材的小说也不全是关于母女关系，还有反映了很多其他的社会问题，比如说社会的功利和冷漠，对于老年人群体的忽视，以及性少数者遭受的不公的残酷的待遇。我看完这本书和我妈也聊了一下，她的很多观点跟书里的母亲还是挺像的，但是书里母亲她认为真正的家人要么有法律保护，要么有血缘关系，至少是要有什么比感情更坚固的线拴住的才是真正的家人。我妈倒没有这么认为，两代人的观念不同才会有变化，才会碰撞出新东西。至于未来的走向是什么样的，谁也不知道，但是我更期待多元化的未来。拜拜，天天开心。